You gotta live your life, you gotta treat you right, you gotta give into the crazy appetite, you gotta shake it up, you gotta hold it down, you gotta do all of the things that make you smile, make you smile. Really fun, but it is that really makes you. 快看一眼书不？这是我此生第一次给你们拍大市场的地方，就是那个达翁市场，早餐啊什么肉类啊超级超级好吃。我跟你说，今天来这儿我只为了一件事，就是为了买大油。大油你们知道吧，我们家经常就是不粘锅铁锅来回换，就是前段时间我又换了个铁锅，因为我家那个不粘锅不是被我给燎黑了嘛。然后换了铁锅之后呢，我到现在都没有用，因为我还没有开锅。第一个铁锅我非常喜欢，就是没有开锅，没有开好，然后所以把那个铁锅给造瞎了。现在送回家被我爸可算给养好了，我上回往家拿他又舍不得，他说这么大锅给你炒菜刚刚好使，然后我想那行吧，这次自己开吧。所以看自己开，不求别人。你好，有那个大油吗？板油有吗？没有。哦，没有。好吧，谢谢。我想买大油，甚至想买点肥肠。你说这肥肠多好。肥肠的油也挺多的。这得让老孙洗，这我可整不了。你好，姐，有板油吗？有。哎，好嘞，我来一块。哦，终于有了。要大块小块？来个差不多就行，来个大的吧。来个大的。你挑一块。要这个大吧？这个吧，这个厚一点。行行，要这个。咦？21块4给21吧。好嘞，谢谢。我跟你们说，自从想开锅之后，真的就是昨天晚上睡觉辗转反侧，就想着不行，我要开锅，我明天上哪儿买大油呢？我上网搜又搜不到，他又没有卖的。我想那就去大市场，去大市场今天造顿早餐，好久没吃早餐了。刚才蹲路边停炕，造了块猪头肉，造了块大肠。咱俩逛逛呗。好嘞，看看还有什么东西。哎呦，这大鸡。我跟你说，达翁市场真好大，看后面就是卖海鲜区，什么水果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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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才造了串糖葫芦，已经有开始卖糖葫芦的了。我今天的想法是开锅炼油，油罐子我都找出来了，然后就着那个油锅咱们听康炒点五花肉，然后搞个炸酱，搞个炸酱面。哎呀，带劲啊，带劲带劲。哎，那再整点五花肉去吧，咱家有不买了吧，上次老孙给我带回来好多。好，大哥，来块肉，来这个吧。多少钱一斤？32。啥？32。啊，那算了，谢谢啊。猪肉现在这么贵了吗？没有，老孙跟我说才10几块钱一斤。对呀。还是用老孙的吧，走吧。他上那种大集买，估计更便宜一些。咱主打一个该省省该花花，走吧，回家走。给你们看王子怡的书包，鼓鼓溜溜，全是我的吃的。我俩在外面转了好几圈了，走吧。回家买到大油了，我也就安心了。我们回家喽！我跟你说，我也没有想到一大早上出去能逛到现在，能逛到3点半，也并不全是逛，还拍了点东西。刚才还去了趟办公室，回来还换了身衣服。我跟你说，并不是臭浪啊！大家都知道，市场海鲜区那儿，特别是青岛这种地方，那海鲜的鲜活的都不行了，就是它新鲜到你走到那儿，它就咔咔往外呲水，好像说买我买我买我那个感觉，呲了我一身。这回来赶紧把衣服给换了。哎，这是我最近喜欢的风格。我跟你说，今天我真的老忙了，我排了老多事儿，不是说忙工作忙啥的，我给今天的宅家 vlog 排了好多事儿。等一会儿啊，咱先把这个东西给安排好，归置好。先上这边来，这是刚才卖的东西，这是一会儿准备要做的东西。哎呀，看，好多。等我一下。其实没多少东西啊，它就是箱子比较大而已。啊，我跟你们说，这期是我的11假期之后的第一期视频，但是顺序可能不会这么排啊，因为知道大家又比较着急海肠捞饭有什么玩意儿的，所以这期很有可能晚一会儿发。但是我跟你说为什么这么多东西呢，因为11买的东西太多了，不拍视频我又舍不得拆，所以就砸砸砸砸都砸到今天了。来，我给你们看啊，这些铲子啥的这些就不说了，洗碗布就是那个丝瓜瓤那种东西，小勺子这些，这个咱们蒸锅的那个屉布，这些就先不用说了。小夹子，这都家里日常必备的。买了个小小的砍刀，砍骨头什么玩意儿的，方便。这个是一个小小的炒锅，这种铁锅，我去拿剪刀去。
就是像刚才在外头时候跟你们说的似的，就老在那种不粘锅铁锅之间来回转变。今天哎呀不粘锅真好，不粘锅咔咔怎么想怎么炒怎么炒，但是用一阵子觉得哎呀还是又薄导热又快那种纯铁锅好，哎呀不行用铁锅用一阵子，哎呀还是不粘锅好，就老是这种。所以你看我今天三天两头整锅，主要咱也这真的有需求嘛，是不是？你真的用得着这些东西啊？哎呀你看这个小铸铁锅，最近又入了小铸铁锅的坑了。这煮个面呀煮个粉儿啊，然后随时想炒个鸡蛋呀啥玩意儿的，这小锅哎哎呀真可爱，这小铁锅哎呀这小铁锅带劲哦，喜欢，我喜欢这个。带个盖子，容量行，容量也可以，这小锅咔咔一颠、哦、好有分量，不错不赖。嗯，真是买了个水果餐。哎，我之前给你们推荐过他们家树可，树可杂货铺的，他们家东西就是属于那种非常抗用，就是这真的好用又精致，材质也好。反正我春节 vlog 我们家我爸妈用的东西基本上全是他们家的，你要花哨的呢也有，但是基本上都是那种很朴实，让你觉得哇这个材质真的很牛这种感觉。看啊，这花哨的来了，这是一个小水果叉，终于可以拆了。我把那烧糊的锅又给老孙拿回去了，拿回去了之后然后他也很喜欢，但是我们家这两天就没有大锅用了，我一直用那个这么大点儿那个小锅，一天天在那儿炒，两下子就冒，两下子就冒。来给你们看这个，哎呀真可爱啊，小水果叉，然后哎拿东西吃的。这个也是给我爸妈买的，因为刚给他们不粘锅嘛，家里都是铁铲，所以给他们整个这样的勺。这个也是丝瓜瓤那种洗碗的，非常好用，非常好用，很可爱的擦手布啊。秋天了嘛，要多喝水，这给自己搞了个大水壶啊，老大。哎呀呵，它其实啊是放在冰箱里那种，就是你给它里面泡上果茶之类的凉水，然后放冰箱，然后你给它喝的时候你这样咔一摁一接它就出水了。但是我跟你说我这个就照着踢踢踢咣咣咣这样吨吨桶那样卖的。这边还有个手提，咱家要用就得用专属大勺专属大水壶，看哎可以吧，然后也可以这样放冰箱，喝的时候这样咔一摁，哎它就出来了。来了来了，我超级期待的。哎呀，这是我迄今为止能找到网上卖的最大的一个家用铁锅了。他们家之前出过个28还是30的，我觉得那个就是最大的。然后他们又出了个更大的，出了个33的。开锅仪式啊，今天咱们就，你看就咱们厨房那个白色的蒸锅啊，然后还有什么的，那基本上都是他们家买的。快看呐，我们的大锅！我跟你说，这种薄涂层它就好用，而且它这边带个耳朵，就是平常假如说东西多了颠不动了，这样咔咔一颠，然后或者是你整满满一大锅东西你端不动了，这个地方哎，它很实用，我就觉得这个很适合我。看，33厘米的大铁锅，而且它现在的铁锅跟之前我买不一样了。现在这个铁锅，你稍微一开锅就行，就是不用像原来似的，你还得整大油，然后你还给它拿温水清洗，你还给它放置一宿，没那么麻烦了。就是它是已经开过的了，你再轻微一开就行。养好了，真的太好用了。精铁锅没有涂层，出厂都有标准化开锅，但收到需要润锅，清水擦干净，刷鸡油猪油。你看一开始说炒油就行，油大的东西可以没问题，咱买20块钱大油呢。嗯，看高高的杆儿，哎呦这铁的事儿，哎呀听得我好难受。来姐妹们，这就是以后陪伴咱们的大锅啦。当然很有可能我还会再入手别的。这个是买的一些什么电陶炉，因为我刚刚买了卡式炉嘛，然后前段时间用那个小电锅，咱们整个收音不是都有干扰嘛，哎呀就可闹心了，就是我可期待拍的一期片子最后滋滋啦啦的声，我就怕影响大家看片子，然后所以我就买了很多，买了新的卡式炉，买了电熔炉电陶炉，基本上全都搞了，全都搞起。说拍宅家，咱这东西上咱也得认认真真的。看这边一个小方炉，这个小炉子没有噪音，这个能挺好的，保温啥的肯定都不错，这留着改天煮火锅收拾。这个是买给咱们煮东西一个方锅，你看着箱子多啊，咱们两个大箱子其实就是一些日用，家里日用啊，什么洗碗布啊擦手布啊，然后勺子筷子呀，然后两个大锅呀，它差不多也就差不多了。这个还可以蒸，看
一个这样黄色的搪瓷的一个方锅，这在那里煮火锅，不管弄个电陶炉啊，还是弄一个卡式炉啊，咔往上一煮，哎呀，这锅里你们看得清清楚楚的，是不是带劲？喜欢这个透明盖子煮东西，大家也看得清，看着安排的方方面面，还有个蒸屉。好了，锅拆的差不多了，小砍刀，呜、哦，它不小哎，这不赖啊、哦，有重量感，喜欢这种小猫猫的，看。哎呦，叨叨叨叨叨叨，一会儿咱就用这个啊！哎呀，终于拆完了，我也圆满了。一会儿我再拾的，咱还有东西呢。来，给大家看，这是我最近喜欢的风格，怎么样？咦、哎，我今年刚一入秋，买了好多小毛衣，这个是我现阶段最喜欢的一件，我拿去给你们看啊。我买了好几身。哎呀，这边太乱了，咱上这边来。看，最近的风格又有点偏简单一点，学生一点，嫩一点。就是这种就很舒服嘛，就是又舒服又是这种薄薄的小毛衣，而且刚刚入秋了，就是不整那些花哨的了。反正我是隔一阵子变一下，隔一阵子变一下。看，这就是我最近喜欢的风格。我这一身也是一套的，也是刚刚入手的，然后还有一套衬衫，这个给你们看啊，熟悉的易碎商店，哈哈，这个是一个衬衫加一个裙子，这个衬衫和裙子也是一套的，我很喜欢这个裙子，像是小蛋糕裙那种风格，一个格子衫，然后下面配一个小裙子，哎，这穿一个小靴子，我就觉得很好看。这个小裙子，看好多层。每一层它都是不一样的，有蕾丝边呀，有这种黑白格子呀，有这种稍微偏灰白一点的格子的呀，就感觉很蓬。然后给这个一收腰进去，哎，这个季节穿着刚刚好，是不是？这个衬衫你穿什么毛衣里，其实天冷的时候你也可以穿得上。这一套我很喜欢，然后还有一套也是这样的小裙子。我为什么买小裙子呢？我一会儿再跟大家说啊。看，这个是一个百褶裙，然后下面有一个蕾丝边边露出来，不会让你觉得很厚重，腰这个地方也不会勒得过于难受，你穿上呢它可能就有点散开了这种感觉。然后它的上半身呢，我配的是一个这样的外套，这个外套搭我这身也可以，然后直接穿配那个裙子也可以，是一个简简单单的一个这样的黑色的。我给你们看啊，我想的是怎么穿的，很厚重，然后料子呢也很厚实，很挡风的那种感觉，因为青岛最近一入秋了，马上开始冷的时候就开始刮风下雨降一次温，刮风下雨降一次温，风好大，这是我专门买来就挡风用的啊、哦，这种有点偏 oversize 的感觉。我最近还入了一些小毛衣，还没有到，过段时间可以给大家分享。它可以直接这样穿，你看露个小边边，我拍摄的话这也挺好看的。我把这个系起来也行，系起来就是一个小蝴蝶结，又很简单又很百搭，穿着又很挡风。可以当个卫衣穿，也可以当个外套穿。如果现在这样直接穿出去的话，我可以这样，你看下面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小兜兜，然后可以配这个裙子，这样的感觉有没有？还行吧，还可以吧。这是我最近比较喜欢的三套。我最近买衣服呀，不像之前似的了，因为之前啊，我跟你们说，我之前买衣服基本上都是那种，我加购物车，加加加，哇，好喜欢这个也好喜欢，那个也好喜欢，然后有的时候可能就直接买了。大多数啊，罪魁祸首，这个之前我没有跟你们提过，就是我睡觉是这样的，我入睡非常的快，我每天晚上躺在那儿，我有个专门的入睡姿势，我只要那个姿势往那儿一躺，两分钟，我跟你说快一点，一分钟，绝对就开始呼呼大睡的那种。但是有时候一到入睡姿势，可能就在那玩会儿手机，刷刷手机，然后那个买买东西，加入购物车啥的，加着就睡着了。然后王子瑜呢，他是每天都比我睡得晚的那一种，就是我在这边呼呼睡着了，他可能就会瞅我一眼，看我睡着了，他就会把我手机放到枕头边，然后锁屏，然后去充电。但是我跟你说，前阵子他有一个习惯，就是他看我购物车里有啥，他就加入到他自己购物车里，他就给我买，特别是一些衣服什么的，他就觉得哎呀我喜欢，我都能逛到睡着，我肯定喜欢，他就给我买，然后以至于有时候我有那些半喜欢不喜欢的东西，他全都给我买回来了。所以我跟你说，这不是马上换季了吗？前两天我们两个收拾换季的衣服，我就拎着这个，我说啊，我怎么买过这样的衣服啊？这个衣服也是我当初喜欢的吗？今晚咱们这么说吧，我给你们过两天来一期丑衣服合集好不好？这期的下一期或者下下期正好换季了嘛，我给你们来个丑衣服合集。哇，你们都想象不到怎么会有这么丑的衣服，这是到底是什么风格呀？所以有的时候大家看我分享什么衣服啊，好丑，他怎么是这种眼光？其实并不是的，我跟你说，很有可能我迷失在当下，也很有可能是，哎，买都买了，那我就穿吧，大概是这种感觉。
但是最近这几件都是我自己挑的。我最近养成了个习惯，就是我可能先放购物车，然后我等个3天或者7天，7天之后我如果还是很喜欢，然后我才会入的那个。这个就是我7天之后还是会很喜欢。我最近比较喜欢基础款卫衣，还有那种穿着很舒服的大毛衣。搞起来，我跟你们说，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就是放购物车，过几天你再看这种方法。但是我跟你说，易碎商店我常买的这几家，它基本上都不怎么会出错。来，我再带你们看一下我最近很喜欢的一双小鞋子，当当。这个是波波给我买的一双小雨靴。我为什么买了那两个蓬蓬的裙子呢？其实就是因为这双小鞋子啊，太可爱了，太好看了，看。就是我跟你说搭那个，我不知道搭我现在这身应该不太合适，但是我跟你说这小鞋子真是不错。波波自己买了双红色的，给我买了双黑色的，看，我还没有在外面穿过，因为前段时间季节还不太够，这样子跟这个衣服不太搭啊。但是咱就说这双小鞋是不是还挺好看的，还可以是吧。我不太会拍鞋子，但是我很喜欢这一双，过几天我要好好搭一搭它，穿着也很舒服，很胡闹但是又很有设计感的一双鞋。还有什么呢？啊，哎，看，看完了。前段时间买的，就是有没有觉得呢，想看可以寄给你们。我是新看的剧，然后又看的书，嗯，两种不同的感觉吧。这个是最近刚刚入的一本书。哎呦，正事儿，姐妹们，我们的枕头推荐时间，咱就是说我是不是可太会挖宝了，来给大家看，当当。天气越来越冷了，我们又换上了毛茸茸的棉被。今天早上套那个枕套的时候，我就说，哎，别动，我说我们一月一度的枕头推荐还没有拍。哎呀，但是我真的觉得我买的最值的东西还是这个，来，神器小鹿双面成多护颈枕。哎呀，真的躺上一整个大舒服，你看它啊，双面枕舌的造型，哎，这样能看出来，这面是枕舌，这面也是枕舌，还是这种软乎乎的记忆棉，真的，一睡一个不吱声。之前我还跟你们说过，我还给我爸妈换过，老两口睡眠浅嘛，睡它真的就特别的助眠放松。安利给我身边的人，真的只要用过就没有一个不爱的。我其实啊，对睡眠的要求质量非常高，特别是女生嘛，上了年纪之后皮肤也跟着脆弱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时候啊，就是你头一天睡好了之后，第二天真的状态超级好，皮肤感觉状态也超级好。我真的觉得睡好真的是最好最简单最有效的保养方式。来，之前啊试过很多大几百几千的鹅绒枕乳胶枕，真的都觉得差点意思，但是这个枕头真的能动态贴合我的脖子。来，我给你们动态一个啊，就是你不管怎么翻滚它都能垫着脑袋，你看啊，就像我平常哎侧躺玩手机，看，一整晚都是有效睡眠，真的很踏实，怎么翻滚都没有关系。最重要的是188就能到手，像我刚才说的，有时候想侧躺着玩会儿手机，你看肩膀这个地方它也不会有挤压感，过度真的巨丝滑，像我们半夜有时候弯身啊也不会容易被硌醒，非常舒服。而且啊，它这两边的枕舌啊，就是它的点睛之笔，平滑的这一面刚好可以贴合脖子拉开颈椎。如果你忙一天累了呢，你就用有凸点的这一面慢慢的按压穴位放松身体，睡一觉就满血复活啦。它的枕芯呢还是高品质太空记忆棉，不会说什么掉渣啊不透气啊滋生螨虫啊这些，咱就放心枕着睡。而且它的回弹真的巨牛，你看，是可以完全根据你的颈椎曲度来支撑你的脖颈的，分解压力的效果真的比普通枕头好太多。像我们天天上班啊，颈肩压力就不说了，睡不好一直绷着脖子，身体也容易出问题。现在两件就是大促价，而且还有2年质保，还有运费险，自己留着用或者给全家都换上，真的可以放心哟。哎呀，看这个贴合度，不想起了啊，终于能给你们拎进厨房了。来吧，这是我刚刚买的东西，看这是什么，我跟你说
今天啊，做炸酱面也不完全是因为要开锅，是因为我前阵子回家，我妈骗我回去说，闺女你就回来随便吃一口，因为我不想让他们太折腾做很多菜，她说随便吃一口，就简简单单吃个炸酱面。我刚好在附近，我寻思哎，那吃个炸酱面也行。结果回家，老孙嘎怼过来八个菜，哇，我跟你说那天那个菜好吃的不行啊。但是呢，依旧有炸酱面，我还拍照片给大家分享来着。大家就说慧慧要炸酱教程，要炸酱教程，我今天之前教过大家，但是咱再来一遍也无所谓，是不是？所以今天咱就炸酱。教程除了炸酱教程，我跟你说这期真的信息量满满，还有我们的噔噔酸萝卜教程，这个最简单了，这个太简单了，是今天市场买的四根大萝卜。我每次买大葱回来，我都会处理好，然后给它这样放在保鲜袋里，这样，然后每次拿出来一段一段这样用，这样能保存好久好久，不用洗，洗的话就保存不了太久了。买的四斤面条，一会儿炸酱嘛，蘸酱用的小葱，整了点生菜，五根大萝卜应该用不了，因为我家那个罐子没有那么大，这是我心目中最最简单最最方便然后最最好吃而且腌制时间非常快的一道小菜。带皮啊，姐妹们一定要带皮，带皮清洗一下，带皮它的皮的口感会更啾啾，更脆一些。然后像这种须子啥的，如果你介意的话，可以稍微刮一刮，稍微刮一刮，别刮太多了，就这稍微刮一点点就行。然后比如说上面有这种黑印子呀，你讨厌它，你这样哎给它刮掉一点点就行，把黑的这地方稍微刮掉就行。然后你看这些印儿啥的，可以哎你不喜欢可以这刮成这样，然后清洗一下，把根儿削掉。头也削掉，这样就行了。我刚才大家别这样啊，太危险了。我刚才只是想给你们展示，要不然拍不到。自然晾干，然后如果着急一点的话呢，你给它擦干也行。小萝卜一定要选这种白萝卜，绿的不行，绿的萝卜气太重，绿的更适合炖汤。然后这种白萝卜腌的话，它会更脆更入味一些，没有那种辛辣感。你看我一般这种一排排这种点点地方，我觉得看的可能会影响食欲，所以我可能就会把这里刮掉。今天要用不了的话，剩的萝卜可以炖个羊排，秋天的时候很适合，很适合吃羊排。炖羊排的话，这种白萝卜就很合适。看我们的小萝卜，看昨天从家带回来的五花肉，我跟你说，这种肥一点的太适合炸酱了，绝！这个是两条肉。每次一买好多菜，那个垃圾桶被我套得跟套娃似的，一层一层又一层。咱们今天给大家快一点，所以就给它擦干水分啊。擦干水分是为了把它放在罐子里腌的时候，它没有水，它就能保存的时间更久一点。最好啊，就是你今天晚上给它洗干净，然后明天早上你再切再腌，这样的话保存时间会更久。但是像我这样吃得快嘛，擦干水分就行。首先说啊，咱们这个萝卜你得是喜欢酸甜辣口必备，如果你喜欢吃咸口的，那这个萝卜可不行了。我本身喜欢吃酸甜辣的，所以我就不会腌咸的东西。你看咱们自己小菜也是纯咸的那种很少。哎，我擦黄瓜干啥，来上菜板，老简单了，我从现在开始在五分钟咱就能做好。泡菜罐两个，泡菜罐子要洗干净的话一定要擦干啊，也不能有水分啊。这个泡菜罐子当初还是从北京搬家的时候好像让我给扔了，还是小帅觉得哎呀别扔了别扔了，我拿着我拿着，然后愣是从我家里给我带出来了。跟你说这现在这不用上了不是，擦干净。好，两大罐子上刀了啊，姐妹们，我跟你说超级简单，你喜欢吃块你就切块，你喜欢吃片你就切片，你喜欢吃那种条的你就切条，但我跟你说那种长条的它吃起来会更爽一些。如果你想腌完了两个小时就吃呢，你就切片片就行了。先剁到你喜欢的长度，大概这么长吧，萝卜条嘛是吧，然后你先切一边，这边这不就平了吗，你把平的这边你再放在这儿，然后你再切，这样的话它不就能固定住了吗，不然圆圆的它爱滚。给它切条条切条条切条条，这样子随便什么形状，切完了之后直接扔罐子里。这样的条条萝卜条，把整根都切好，看你罐子大小啊，一般你看我这罐子小，一般切这些切一个的话它就半罐了，半罐或者三分之一罐的时候你就要加东西了。看我的啊，泡椒
就买这种整个的泡椒，很便宜，12块钱四包还是五包，我买这个一包一斤呢，你把里面水挤出去啊，看，就这样一袋子泡，哇，这辣椒味儿贼重，贼冲，加泡椒。不能吃辣的这一步少放啊，这个辣椒味儿贼够，但我跟你说辣椒你泡的时候你也是可以吃的，辣椒，然后咱的黄冰糖，黄冰糖的味道会更好一些，黄冰糖你就加吧，加差不多这么些，差不多这么些，然后加浙醋，这种粉色的粉萝卜必备，大红浙醋，你们有浙醋白醋其实也行，但是这种这不好看吗，而且它这个醋的味道呢真的不一样，你腌萝卜真的这个醋必须要有，也很便宜，10多块钱这么一大桶，而且你腌这么一次，第二次的时候你萝卜可以接着往里放，然后你接着放糖放泡椒就行，醋的味道它是够的。你先没过它，就这个样子，然后接着切单小萝卜。其实啊，你要有小米辣，你放点小米辣也行，朝天椒那种红色的小辣椒，你放进去它会更辣一些，但我觉得泡椒的味儿它就够了，这种酸酸辣辣的嘛，我觉得更适合泡椒，特别是那个辣椒啊，你吃什么粉的时候你给它捞出来，哇，一嚼那个小辣椒忒爆汁了，哎呀老带劲了，那个嘎嘎上头，给你们说着咽了口口水。然后这个时候啊，你别给它塞太满，你给它稍微留点富余的空间，因为咱们还要放一点冰糖，我刚才的冰糖啊，实话说刚才稍微有点放多了，你看这样子，你再稍微倒点泡椒，它会蔫儿啊，大家不用担心，你泡两个小时它的萝卜可能就会下去一些，然后冰糖，醋，给它别倒太满，留一点点空间，因为它可能会稍微冒一点点，到时候就是这样子，你不用放盐，然后你隔两个小时你给它拿筷子搅一搅，往下戳一戳，你再隔两个小时，然后你尝尝味道，如果不够甜就加糖，如果不够酸就加醋，如果不够辣就加泡椒，我跟你说今晚就这么简单，东西也非常简单，材料也非常的便宜，我跟你说你晚上吃就老带劲了。 Yes， 教程加一，还债加一。还债不如欠债快，好了，咱把那一桶做了啊，就做另外一桶就不拍了。Later， 当当，我们的又一桶，即便塞不进去也没关系，因为它泡两个小时，它可能就会蔫儿，下面就会沉淀，它可能就会多出来很多空余的地方。这个醋是可以继续用的，醋也可以继续用，你下次如果觉得不够酸再加点原醋，然后直接倒进去，再加点糖，再加点泡椒，它的味道不会变。这个东西啊，就是你一做上你就会不停的做，不停的做，你就舍不得这些醋，你知道吧。好了，时到时到，我们该开锅炸酱了。嘿嘿，还剩了两根萝卜准备续它的。好，下面我们开始，对，咱得先炼锅嘛，咱得先炼锅，来，我跟你说，这种大板油啊，都得先拿水煮一遍，煮一遍的话你再炼它，这样的话可能会更干净。但是这是因为咱今天要做炸酱面，所以给它用大油炼锅，你要是想开锅的话，其实机油是更好的。来给大家看，这就是我这两天一直在用的小锅，不行，先用它煮吧，相当于焯一遍水了。我实话实说啊，其实我也不太会开锅，我也不太会炼大油，哪步骤错了或者落了哪步了，咱平常心啊，平常心。真要平常的话，我可能直接就炼了，但是前段时间看说最好焯一下水，我觉得嗯，这样是对的啊，用这大油炒白菜那得老香了。看，咱们家可是有专属油罐子的。好，煮着吧，我要切炸酱的肉了。炸酱的肉啊，切这种肉条，好，好了，噔噔，来吧，满厨房肉啊，真的满厨房肉，确实飘了很多脏东西，一会儿得给它沥干净的进我的新锅，我觉得这样一会儿再靠的时候是不是就不用放水了，捞出来啊，大块的，一会儿靠出来可能还会有点油渣，哎
哎呀，不给你们看了，太腻了。抽一下，咱们直接上锅。说，先用水稍微清洗一下，不能用洗洁精。哎呀，这重量感！大家记得我之前在北京的时候用的就是这样的锅嘛，但是那个时候家里是电磁炉，所以老是下面糊一块儿蒸鱼呀。也轮到咱用煤气的时候了。好的，天地们的，你们说慧慧一定要开抽烟机，一定要开抽烟机，不为了吸油也一定要开抽烟机，听话。非常贴合，当年在北京用铁锅的时候，梦想就是能用个煤气灶，你们记得吧？能炒个鸡蛋我就老开心了。是不是可以放了？放吧，管它呢，开好开不好的不行给老孙。哎呦我的锅，这蛋炒碎。哎呦我的锅呀，哇一点也不粘呀、啊、哇我的锅，哇、啊、我这锅开的太好了，比不粘锅好是吧？好，老牛了。我记得说开锅应该让它所有的地方全都粘到油。很丝滑呀，姐妹们，一点儿都没粘。但是炼油得放水，咱们过一会儿再放。我大不了不放水了，咱少炼一点儿也行啊。老爽了，让那小火慢靠吧。来，姐妹们，开始搞炸酱面啊！甜面酱，小袋的甜面酱，干黄酱。如果你在家吃的少，必备干黄酱。我怎么记得六必居的干黄酱不是最好吃的？还有一个我爸经常给我做的干黄酱，另外一个干黄酱一定要准备这个干酱，然后小袋的甜面酱。甜面酱你要选择六必居的啊，这个六必居的甜面酱。但是咱吃大包嘛，我就买过这样的大包的。酱咱是要提前先准备的，干酱打出来，打开之后里面是这样的包。哦，酱香味超浓，你能买到什么干黄酱都行，不用非纠结哪个牌子，但是要是这样的干黄酱，它炒出来的才好吃。放进去一块儿，像咱多一点嘛，我就每种都翻倍了。这个时候千万别嫌埋汰啊，它就是会弄得你满哪都是。打开之后它这个酱它是一块儿的，很香。然后准备小袋的甜面酱，人多的话咱就翻倍就好了，搁进去。基础款的话这两种酱就没有问题了，然后如果大家想要口感更丰富一点，你可以再加一点海天黄豆酱，它有黄豆粒的那一种，海天黄豆酱或者是葱伴侣的那个绿色盒的黄豆酱都好吃。如果想要更丰富一点，你再加一包香芹酱，那咱东北人必备，大家肯定都知道香芹酱有多好吃。然后这个里面啊，你可以放一点蒸鱼豉油，我爸平常是不会放这些的，我喜欢口味稍微复合一点。生抽来一点，酱油来一些，一点点啊，不能太咸了。放这些只是为了让它稍微稀一点点。料酒搞一点，可以。最后，这个是我爸告诉我的，白胡椒粉，白胡椒粉放进去，可以多来点，白胡椒粉增香的。然后你就和它，给它打匀。哇，这样子。就是像我们家延边那边啊，有时候做炸酱面可能还会加一些茄子丁、土豆丁、胡萝卜丁，然后用春酱，就是炸出来黑黑的那种。这个也不白呀，这个也黢黑。看这个酱，这就和完了。让我看看，我一直是小小火，让它在这儿慢慢煨着。不光是为了这些油嘛，咱不也为了这个锅吗？出了不少油了，看，是吧？我怎么记得出锅的时候得搁点韭菜或者什么的呢？但咱家没有，算了吧，就这么地吧。我跟你说个极其难过的事儿。之前我在北京有一次炼油，哇，最后终于大功告成。然后我给它放到一个不是那种专门装油罐的那种碗里，结果倒着倒着倒着正开心呢，马上可以吃饭了。然后突然听着嘣的一声，你知道吗？哗的一下，那个油就流出来了，好难过啊！它就是烫我，我都不会那么难过。
所以从那之后专门买了这种放油的油罐子，大家在家弄的时候一定要小心。怎么办呀姐妹们，我这煎着煎着起了私心，我觉得这是蘸烧烤料肯定巨好吃。我去，这肯定好吃啊，这出锅喽，油出锅喽。嗯，被右手拿啊，我要拍照片，又可以显摆喽。文案：新锅炼油中，这东西蘸串料能不好吃吗？其实弄个罩里它会更方便一些啊。完蛋，放不下了。我有个大油罐子，但是没在家。没事没事，都是小事。刚好这样一做，晚饭就出来了。王祖玉都不知道我弄这些。我今天告诉他，我说我买这个油，我说我要过两天拍摄用，他还给我冻冰箱里了，害得我今天找了半天。他去办公室嘛，然后他跟我说，说我跟你一起呗，我说我就拍几个分享，你跟我一起你也不会呀，然后他就走了。正好晚上给他个小惊喜，他想吃炸酱想吃好久了。大家最近要注意啊，我们办公室五个人，四个人重感冒加发烧的。我跟你说，我身体杠杠的，我觉得我现在还没事，我为什么今天着急拍呢？因为我怕他们传染我，过两天我爬不起来了怎么办？好，哎呀，停停，哦妈呀，老香了，哎呀太香了，哇塞，这蘸串料绝了。这个油吧咱不往外倒了，咱这锅今天也不用它了，这个油就让它搁锅里待着，让它静置一宿，拿走去，不然老忍不住想用，让它静置着。然后我这个些油花它也不能闷着，得让它散开。哇，听声音。我从来没跟你们说过这个词，家人们谁懂啊？要死了，咱吃饭吧，做什么炸酱面啊，天哪，快速战速决，快快快，迅速迅速做做酱来，主打一个迅速，我干活就是利索，让你们见识一下美少女使双锅。咱们今天搁五花肉，然后上面放鸡蛋的啊，最传统的那种。老孙愿意创新，把生鸡蛋放在熟酱里那种，咱煎不整。大火给它煸焦，转小火儿。上面盖的鸡蛋放一点点盐或者不放都可以。到什么状态呢？给你们看一下啊，焦焦的，这种焦焦的状态最佳。所以我刚才只是底儿稍微放了一点点油润了一下，就是因为这个肉比较肥嘛，它也会出很多油。来了啊，小火炒它，炒这个酱越炒越香。把这个油往里赶，是用油在煎酱，这种感觉。这个就是最最简单的炸酱方法了，它外表的油已经没有那么多了，炒进去了，看到没？
我爸通常会在这一步把生鸡蛋放进去，然后让它整个变得粘稠，那样其实更适合和面，就是拌面吃。但你要说自己想吃存放久，你又想当蘸酱，你又想包生菜，你又干嘛的，你就这样炒。太牛了吧，我也。哇，来姐妹们，看看到这酱。咱就说，哎呀啊，这边开始了。哎呀，看，直接蓬起来。咋样？我对今天的很满意，最后葱花搅进去，大葱花啊！我已经很久在家没不翻车了，上次那个黑炭。最后放葱蒜啊，蒜稍微一倒就行，这点你们信我，搅的不如拍的，拍的不如倒的，稍微带点颗粒感，口感会更好，别那么太碎。来，姐妹们，大功告成，最后一步就是稍微一翻，绝了！好了，烧水上桌吃饭。A few moments later， 看湿湿的，干干净净，这么老些碗，就是这种大油的东西啊，千万不能放，一放它一凝固了更不好洗。现在一整个毫无负担，坐等吃饭。哟哟，别扑锅了，拿个我最大的盘儿。咱们先一斤一斤的煮吧，先少煮点儿，不然一会儿坨了。看得到不？哇！当当，来吧，咱的酱，咱的菜。猜我干啥呢？我跟你说，咱们家吃炸酱面要少了这个，那可真的太没意思了。当当当当，天哪，我这整一桌子了，一会儿给你们看合集啊。最后一个豆腐蘸酱吃，来看合集啊。当当，主角今天的酱，这是女一，这是男一和男二，两个都不能少。然后这个是弟弟，小鲜肉弟弟，长得很帅那种。然后这是闺蜜们，这是波波，牛啊，太牛了！合集合集，哇塞哇塞，胃口大开！哎呦，我要先吃口这个，看咱的油渣。哇哇，上头，太带劲了，露个边边吧，它就露个边边吧。我就拿空碗啊，空碗盛酱蘸菜吃。没头啊，没头啊！哎呀，忍不住再吃一个。这东西也就我能销售吧。嗯，天哪，这太好吃了！这个，我今天炒的酱偏干啊，因为我想放久一点。大家如果在家炒干了的话，你盛面的时候你就可以稍微有点汤，那样的话更像烩面那种口感，那样会更好吃。嗯，这个蘸东西吃。
因为平常如果现吃现炒就炒那么些的话，我可能会湿乎一点，我可能会再多放点料酒啊，多放点酱油啊，让它湿乎乎的那种感觉，就是汤的那种感觉。来，我的面条最爱。今天这个锅真没白练。嗯，绝了！真的，今天不给你拍第一视角了啊，怕馋坏你们。现在吃啥呢？我现在拍摄，哇，我折腾到几点？6:09。是咱们发视频的50分钟，是咱们发视频的50分钟之后，估计你们也看到这儿了。和面手法，上手法。我那天看弹幕，我嗦筷子嘛，然后可能是之前没关注，我刚刚关注的，说看着嗦筷子的方式是个狠人儿。来吧，干饭利利嗦嗦的。目测做饭2小时，吃饭10分钟。哇哇，我今天这个好成功啊，卷上个五花肉再一卷。我的油炸，我增点香。哦呦，炸酱面就照这么做，今天很成功，教学也很成功。小辣椒很成功，微微辣。真的，你自己忙完了吃，真的10倍的香。10倍的香，可能也是因为这个。感觉要接着烧水，接着煮面了。哦，来个辣白菜。哎呀，哇，老酸爽了。其实说实话啊，我也不知道这个玩意儿为啥叫青年萝卜。我从小就觉得，可能是因为它长得小吧，跟那种大萝卜比，像个小青年一样，所以叫青年萝卜。如果想让自己的酱更黑，更有食欲一些，你就加点老抽，加老抽味道会更醇厚一点。我今天这个局后面就加了点老抽。
白豆腐蘸酱。哇塞！看，来块加五花肉版。蒜条配面条太绝了，一会儿告诉老孙你的炸酱不行了，等着让你尝尝我的。但我跟我爸一样，你下次再让我做，我估计做不出这个味道来。全凭一个临场发挥。我不知道跟你们说过没有，我们家从小我爸妈养我就照着废物养的，主打一个啥也不让学，啥也不教，他就啥也不会，他以后就不会受累。等会儿我先烧水去。但是呢，你架不住咱自己机灵。我爸他们做菜，我爸我二大的我大爷他们，假如做年夜饭做菜什么的，我在旁边看着。我爸平常爱给我做饭，我在旁边看着，看着我就学会了，看着我就学会了。你别说我了，我都上学了，我妈连扫把她都不碰，都属于这种。我妈也是，公公婆婆宠着的那种，让我爸干，什么都让我爸干。我现在就是朦朦胧胧的记得小时候，经常一去我奶奶家，就特别爱跟我爷爷玩，在那个灶坑里面烧土豆、烧面疙瘩，然后烧的焦焦巴巴的，可好吃了。烧土豆、烧地瓜，然后烧玉米，然后跟我爷爷坐在那个炕上，听我妈跟我说，这我都没有印象了，说看着他们爷俩啊抱着猪头在炕上啃，说手里拿着葱，那边拿着瓣蒜，然后在那嘎嘎啃猪头，大个的猪头。我跟你说，喜欢吃大个的肉，这是从小这养成的习惯。我爷爷是厨师，所以我爸跟我爷爷学的做饭就很好吃。我爷爷做啥都好好吃，我现在记得我爷爷炖的那个肉真的绝了。看水啊，再来一包。啊，我爷爷烀肉天下第一，好吃。它底稍微有点咸了，咱等等面条啊。一块鸡蛋酱，一块肉酱，哎呀，来个油渣，来个酸甜的，来块蛋，看我这一口。喂，哎，拍摄呢？怎么拍起长视频来了？你咋知道我拍长视频？就是手机横着呢。完了，偷吃被发现了。
你怎么回来？忙完了？我看你一直不回我信息，我说拍来分享吗？不是的，怎么这么长时间不回信息？我厉害吧？哎呦，我把准备拍的炸酱面长视频搞完了，给我看着面条煮面呢，回来回来了。哇，我跟你说，你不知道我今天干了多牛的事儿。我把腌萝卜的教程拍了，我把开锅炼油拍了。我拆了那么多箱，我又做了炸酱的教程。我看楼厅里的快递都干净了，全拆了。太牛了，我今天太牛了，太牛了，太牛了！以后叫孙小牛。听你，哎呦，闷吃一口，太少了这个，下回买个200块钱的。习惯了吧？你揉一揉，揉一揉。你叫头子。来个油渣，来一条像你的五花肉，来一个蛋，来一个酸甜小黄瓜。老香了，香死了。好咸，没吃下。嗯。来一个，来个神级鸡蛋，五花肉，大蒜，一直都没有放大蒜，油炸，这个饭，这个饭太棒了。好了吧？不是刚放进去吗？刚才？那也该煮好了吧？都试试啊！面摊好了，我给你续上呀。好。续哪儿？这。哎呀，你回来省心多了，起码有煮面条，不然我老担心它扑锅。你吃点吧。你先吃火。你一会儿还去吗？我这就事儿没处理完。那你回来干啥？就找不着你了。我还想着给你个惊喜呢，回来你看，哇，有炸酱，然后那个感觉，够惊喜了。回来一看，行了，今天这挺累坏了。加油！前两天回家顺着黄瓜，我今天真的干了好多事。我也没想到这么多东西能怼到一起里，能被我怼一起里，我太牛了！来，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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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哎呀，你就说有多好吃吧。我都忘擦黄瓜丝了，谁来擦呀？我这有被子拿了。来，我来擦。你干什么？你干点力所能及的事儿。我不用。用屁了！你刚出来几根儿啊？好多根儿。
我要发火了。再来一个。你快走吧，我马上擦完了，我够了啊，够了够了，姐够了，别浪费了。他真的很烦。好，你真不吃呀？不吃了。那你等我回去咱一起去呗。也行，我先回信息去吧。嗯，行，那你晚上回来吃吧。好，这好吃，我今天炸酱巨牛。嗯，加一勺，把这些都吃了。你怎么蹲在门口啊？嗯，没事。我在这吃饭，我在这大吃大喝，你在这蹲在门口。我不允许我穿脏衣服在家里任何一个地方坐。对，我俩的臭毛病就是，我俩但凡出去一趟回来，那不行了，那就不行了，必须洗干净了才能坐。此时此刻的弹幕不敢想象我吃上这一口带有多快乐。360度无死角。不是经常跟你们说吗，现在都每天都能收到，就是我之前做的一些什么，哎，我都没有很用心去做，做的一些，哎，感觉零七八碎的那些东西，大家都会给我反馈，灰灰这个真的很好用，包括最近一段时间的美甲甲片，有没有来此时此刻有没有做甲片觉得我这个方法非常好用的，做了非常好的，来弹幕飘一下让我看到。就这种你会很有成就感。我跟你们说，我很喜欢这样拍宅家，就是咱不能说这样拍不累，一点都不累，那这种扯淡。你看我平常吃饭要自己在家做的话，可能做完吃了煮了，也不用说担心机器架哪儿不好看呀，也不用担心角度呀，不用担心我要正着面啊，这种确实比较麻烦。但是我为什么说我这么喜欢拍宅家呢，就是因为你看我忙活完了超级有成就感，就是我的锅也炼完了，我的油也炸完了，然后我的酱也炸出来了，这些我不拍的时候我都可以吃呀，锅我都可以用啊，然后包括这些视频放出来了剪出来了之后，大家觉得哇真的学到炸酱的方法了，我看到的时候哇又收获一波成就感，就这种感觉。而且我是属于爱做家务类型的，我不说不做浑身难受，这是属于贱了。我就是我很爱洗碗，你就比如说家里有什么活吧，你要让我选，我肯定先选洗碗，我觉得很解压。我不知道有没有跟人跟我一样的，反正我妈也是很解压，觉得洗碗真的很解压。就这种可不是因为啊，你们家的碗少你可能愿意洗，我们家的碗有多多大家肯定都知道。那洗碗量真的杠杠的。我跟你说，你要让我选择做什么家务的话，假如说让我洗碗让我晾衣服，我是死也不会选择晾衣服，我真的很讨厌晾衣服，这就是个人喜好的问题了，好喜欢洗碗，很讨厌晾衣服。喜欢收拾完屋子之后那种整洁亮丽满满登登的成就感。我第一次自己一个人住就是北京那个房子嘛，那是我第一次离开爸妈自己一个人住，我记得特清楚，我那天我收拾了整整两天两宿，因为我住了那个房子之后就不停的出差，还出国了一趟，就是每天都窝在沙发上一个小坑那样睡的，然后直到10月1的时候我真的能休息两天，我那两天在家疯狂的从里到外，然后包括摆设什么都全部按照我自己喜好从里到外弄好，我记得是干完一个通宵，然后又干了一个通宵，下午4点睡了一会儿，睡到了凌晨，接着起来干，干到了8点干完的。哇，那天太阳升起的时候照进来，我那个感觉，哎呦，这个太舒服了。然后我把自己洗得干干净净，溜光水滑，钻被窝里睡到了下午4点，我那是老爽了，我现在都记忆犹新。当然了，这是我个人的习惯啊。如果你们问我怎么给你们做选择，那我肯定是让你们听我爸妈的，啥也不会，啥也不干，就躺着就行了。
糟糕，被你们看出来更喜欢的是什么了，这个酸甜小黄瓜。你们还记得我之前给你们讲过那个故事吗？第一次被狗咬，我第一次被狗咬就是5岁的时候，去邻居家大爷的菜窖里面拿这个酸甜的小黄瓜，我们家那边叫小黄瓜钮，就是拿这个小黄瓜，然后我蹲在那个菜窖口被他们家狗给叼走了。我那个时候确实4、5岁，我还小。一模一样味道的小黄瓜，所以从小我就是喜欢酸甜口的。五花肉，糊糊了没有？这是个不一样的小辣椒。我在挑战我的音表，看这个小黄瓜能把音表跳到什么程度。哎呀，啊，好甜呀！昨天买的冬枣。
这里的葱简直不要太好吃。我跟你说啊，我为什么这么着急开锅呢？现在把锅开了，就可以安排海肠捞蛋了。海肠捞蛋肯定会在这期前放，因为大家要的太急，所以海肠捞蛋完了应该是这期。所以大家看到此时此刻的时候，海肠捞蛋应该已经给大家发了。真的，那海肠捞蛋不行啊，我得开个大锅才能炒得开我的海肠捞蛋，这种感觉。葱还没吃呢，五花肉条，嘿嘿。来，姐妹们，今天最后一口，这个叫做豆腐，爽！吃完了，我已经听见最后一口了，没了，没了，我再给你煮点儿。不，我买洗衣机，这不好洗，我洗。这酱，等咱俩回来都干成啥了？就俩盘子呀？就俩盘子啊？好多洗完了。好了，我没关机呢。咦，让我秀个恩爱。姐妹们，炸酱就照着今天我教你们这个这么做。咱不说什么殿堂级别的吧，大厨级别，家常随便打。我跟你说，少有的不翻车。牛蛙骨炖的嘎嘎咬不烂，我跟你们说，筋道的好吃。然后上次那个红烧，那个黑炭，上次发黑了的，上次那个黑炭，我跟你说，嗯，这就是焦糖色。我跟你说，今天这个太牛了，快手一分钟，拜拜。拜拜。